人先测出来比较重要。好。好，第二个要下去的是谁？妹妹吗？我最小。你最小，好，那你跟我走好吗？跟叔叔。你背我背你好不好？好，你坐坐上来。好，走喽，你要抓紧哦。我每次背的时候我都抱不住。好，很好。你们先在这边等就好了。我等下会指引你们下来，你不要自己走下来。有灯吗？有。来，俊杰，借我过去。小朋友在这里哦。好恐怖！不会。真的哈。他们的阳台冰箱3万的哦。3万的。然后他们都被冲走。好。弟弟可以帮叔叔一个忙吗？你帮我按我胸前黄色的那个灯的按钮。那个胸前按钮，大力按下去。好 ，OK， 谢谢。